蜗牛看西游第2017期，文牵着蜗牛散步，唐僧团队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赶到了灵山，以为从此就功德圆满，直接拿大学文凭了。结果人家通知先交学费，唐僧交不出学费，于是二尊者只给了他们五字经书。唐朝人还没发明用到水写字，因此五字经书对他们而言那就是白卷，相当于假假。唐僧没办法，只好把饭碗交出去，才换了5048卷经书，比以前如来答应的三藏经书整整缩水两层。经书缩水就算了吧，观音又告诉派人告诉八大金刚，唐僧团队只经历了80难，还差一难，将他们扔到通天河洗一回澡。就这一洗，导致经书被河水打湿，最终不全。观音为何觉得81难不够呢？来自于唐僧背后的考察团队，五方提地，四职公曹交出的考察报告，蒙刹揭谛归一旨，谨记唐僧难数清，金蝉招贬第一难，出胎即杀第二难，满月抛江第三难，寻亲抱怨第四难，出城逢虎第五难，落坑蛰从第六难，双叉岭上第七难，凌云渡脱胎80难，路经108000里，圣僧历难不分明。因为字数有限，所以蜗牛不可能一一列出来，请大家翻出原著对照，就会发现很多难是注水注咒，完全是拼凑的。比如寻亲抱怨第四难，这报仇把刘洪脑袋砍了，父亲也还魂了，是一个大团圆的结局，怎么可能是一难呢？这四难最多算2难。再比如出城逢虎第5难，落坑蛰从第6难，双叉岭上第7难，两界山头第8难，这分明就是一难，可是硬生生拆出了4难。像这样注水的非常多，蜗牛就不一一列举了。如果仅仅是注水，大家还能理解，毕竟受难的，但有一难完全就是一个谎言，也被写进了考勤登记中。这一难就是第80个凌云渡脱胎。大家都知道凌云渡无底船，其实是接引佛祖来度化唐僧，唐僧被孙悟空推了一巴掌，跌落到了船底，留下一个尸身，而站在船上的却是金蝉子。换句话说，就是唐僧已经死了，真正获得功果的是金蝉子。甚至有人说金蝉子其实从未离开灵山，一直是他的替身唐僧在行路，最后在凌云渡完成完美交换，唐僧死在了河里，金蝉子最终成佛。不管这种说法对不对，但有一点是确定的，就是这一难根本不算难，不仅不算难，还算是一件喜事。谁把取得清华北大录取通知书当成一难？从这个考勤表我们也知道，菩萨的考勤也还不是领导说了算，他说你行你就行，说你不行怎么也不行，领导说你行，下面的人自然会把你的考勤做好，领导说你不行，下面的人自然会给你找出毛病。这次日职公曹拿出的考勤表说他帮唐僧吧，可是只凑满了80难，为何不把那一难凑满？说他没帮唐僧吧，实事求是的统计，唐僧要补的就多了。其实日职公曹明白观音的心思，就是要挤一难出来放着通天河，因为这里有他的秘密。至于是什么秘密，蜗牛在以前就解读过了，这里不再重复。